那些年校园里的神仙家长。这次的校园贫困补助只有一个名额啊，想申请的同学把这张表填一下。来，小明，这是你的补助金，密码八个八。老师啊，凭什么把这一个名额给了他？不给我给谁呀？我的家庭是什么情况？你们不造吗？我真不理解呀、啊！他家明明七个公司、八个工厂、九个别墅在香港，谈何贫困啊？是啊，马兄，像咱们这些连玛莎拉都买不起的家庭，那是一个 W 也拿不到啊！其实这钱根本不用我们来要，因为什么？因为这钱你们根本要不到。我劝你们还是放弃吧。你这是在学校挨欺负了？岂有此理！他们居然把补助发给土豪。顺着，咱家马上就要揭不开锅了，这点笔杆已经抽过翅膀。命钱代言去学校，这钱俺还真得要。通知一下啊，昨天的补助金名额弄错了，不是一个，而是四个。向平，你一会儿下课给麻花他们三个把钱分下。老师啊，那钱我早就花完了，还分什么分啊？花完了，那。花完也得分。你知道俺家孩子这些年都怎么过的吗？那裤衩子都给穿没了。你家那算什么？我家孩子连续租了500年房，我都快成房东了。你们两家都不中，俺家孩子从小就住在山东上，那他妈连房子都没见过呀。三位家长冤枉啊，这补助金我今天打算给孩子们分的，可是那粉头发给我花完了，我也没办法呀。看什么看？反正我没钱。没钱，俺们就把你分了。哎呦，有这七个公司、八个工厂、九个别墅在香港，我马上让你们当董事长。